佛说阿弥陀经第一讲当名 B1 年1月1日。今天开始录制第三部经，我们选择的是阿弥陀经。前面曾经录过六祖坛经，阿难问是佛吉凶经。是佛吉凶经是学佛的初阶，也可以讲是学佛人第一部应当读的经典，使我们了解佛法的大义以及修学的态度方法。坛经是禅宗的根本。今天我们开始录制这一部弥陀经，这是净土的根本。所以这个三部经首先录出来，也是大乘佛法修学最重要的典籍。尤其是在中国的佛法，我们可以这么说法，中国的佛法的特色就是在禅宗与净土。当时考虑录这几部经，我们也想用最短的时间跟诸位做一个介绍，以后想想这是一部很重要的经典，所以考虑到最后我们还是不受时间的限制，总希望帮助诸位对于这个甚深经典的理解以及修学。所以我们决定采取偶益大师的要解作为这一次研习的依据。偶益大师的要解流通得很广泛，最初他是被收在净土十要这一本书里面，印光大师有一篇序文。净土十要各个地方都可以看到，就是一般寺院佛经流通处都有，在台湾曾经翻印过很多次。这一部书是修学净土的宝典，可以说是无上的法宝，也是偶益大师一生精写的结晶。在民国初年，元英法师曾经为要解做了讲义，宝镜法师也有讲义，这两部讲义都写得非常好，因为这两位大师都是近代人，在佛法修学都有相当的成就。这两部讲义呢，特别是元英法师的讲义，在我们本地普遍为大家所欢迎，也是普遍为大家所爱好。这个讲义的本子流通得很广，我们华藏法师会也不例外。应大众的要求，在去年我们也引印了大师的要解讲义，同时我们也将弥陀经的讲义以及元英法师的劝修念佛法门，再加上西方阙旨，我们把这四样东西合印成一册赠送给大家。我们的本子是精装本，第一篇就是弥陀经要解讲义，第二篇是阿弥陀经讲义，第三篇是劝修念佛法门。这三种都是元英法师的著作。末后西方阙旨虽然是福鸾之作品，但是这个确确实实是菩萨讲的，不同于一般的灵轨。里面所说的都是非常正确的佛法，而且很合乎佛陀教导的修行方法，值得我们采取。这一篇文章印光老法师也有序文介绍，所以我们将这个四本书把它合印一起供养给发心修净土求生西方极乐世界的诸位同修。这个本子我们图书馆有，虽然送的很多了，但是现在还剩下一些，有需要的可以向图书馆来请。要解最初是收在净土十要，刚才我跟大家讲过，这个净土十要我这个地方用的本子是香港翻印的本，原本净土十要这个本子一共是有五册，在本省所流通的净土十要大多数是用这本子影印翻印的。有些呢它是照原来印成五册，也有的它把这个五册合定成一本精装一册，这个十要就装订成一册了。这本子都很好，不管它是五册装也好，一册装也好，内容都是一样。真正修净土的这一部书是不可不读，特别是近代的净土宗的祖师印光大师对这本书非常的重视。如果是发心修学呢，这个可以说是净宗必读的经典，也是我们主修的经典。十要顾名思义，它里面有十种，其实后来的大师还有很多东西附在里面，不止十种。经呢只有一种，就是阿弥陀经，其余多半都是论点。
经本就是注述，我们选定之后决心依照这个本子来给诸位讲解。这个本子我们尽可能在电视画面上把重要的都写在字幕上介绍给诸位。至于经本，我们就不必像从前一样来影印赠送了，这本子流通得很广，诸位随时可以得到。前面两种那是不得已，阿难问世佛及胸经流通得很少，一般人找不到这个本子。坛经虽然流通得很广泛，曹溪原本很少见，有许多人没有见到这个本子，所以我们必须要流通，要将这个本子赠送给诸位。今天是我们第一次，第一次照理讲，我们要讲玄义，就是把经典的内容先给诸位做个介绍。可是我觉得在没有讲经之前，我们先把净土的大意给诸位做一个概略的说明。今天的题处一个题目带玄是净土科学观，诸位请看字幕。这是过去学校里面提出这一个题目，是一个专题讲演的题目。今天我就把这一篇跟诸位做个介绍。首先我们要说明一般的误会，这不但是社会对我们佛法的误会，乃至于学佛的人也免不了这种误会。宗门指的是禅宗，离言说指心性。禅宗所标榜的不立文字直指人心，离言说指心性，这是相当高的境界，一般人可望而不可及。换句话说，对宗门无从下手，这是难。那么教下呢？包括了华严、天台、三论、唯识。那么这个几宗、几个宗派都是属于教下。教下多言理，少说事。有一些人误会了，这些人玄谈、教下玄谈、清谈，理说得很玄，于事无补，好像所说的都空话。实在是很高明，不是中下根性的人所能够体会得到的。于是乎宗门教下变成什么呢？士大夫所宗，他们是社会上有学问、有地位的人去学佛，总是宗门教下里面去探讨。对净土就忽视了，这是产生了很大的误会。因为净土的经典多说事少说理，大家认为这叫老太婆教。我在学佛的初期也有这样的误会。看看弥陀经，这个没什么稀奇吗？好像一看就懂，这种经还用得着讲解吗？一看就明了，似乎不是对知识程度高的人所说的。这一种见解，这样的观念，都是为解佛法根本，是理不二，法门应机，万法一如之正觉也。到我们学佛学了几年之后，才发现到我们从前的确是误会了，的确对于净土错解了，真的不晓得净土是佛法的根本。说理也好，说事也好，理是事之理，事是理之事，理事不二啊。所谓宗门、教下、净土，乃至于八万四千法门，乃是世尊应机而说。不管怎么个说法，总而言之，万法一如，所谓是方便有多门，归元无二路，这才是正觉。何况这一个法门，这个净土法门，在所有法门里面的确它是根本法门，这个意思我们在华严经里面看得很清楚。华严会上，世尊是以善财童子作为大乘修行的榜样。善财童子在文殊菩萨会中得根本智以后，这才出来参学。在参学过程当中，第一位他所遇到的善知识吉祥云比丘，四时华严所讲的吉祥云比丘。吉祥云比丘教给他的就是念佛法门。诸位要知道，第一位善友传授给他的法门是念佛法门。那么换句话说，这个就是修学的基础，修学的开始。到最后第五十三位善知识普贤菩萨，普贤菩萨十大愿王导归极乐，
与我们这个法门相应了。不但教他念佛，就叫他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不但劝善财求生西方净土，普贤菩萨率领华藏海会四十一位法身大士，这个四十一位是指的原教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等觉，这叫四十一位。每一位里面那个菩萨的数量都不是我们算术比喻能够得知的。那么这个一头一尾彻始彻终都是念佛法门当中这些善知识所表现的，就是所谓是八万四千法门。那么由此可知，八万四千法门都是帮助念佛法门，而是以念佛为主修。八万四千法门乃是助修、正助双修，这个主修就是正修，这一种教学的意思，教学的方法，在华严会上已经很明白的表露给我们看，我们读华严难道还不觉悟？对于这个法门，还能够说认识不清吗？还敢说这个法门是老太婆教吗？试想想，文殊是何等人物？普贤是何等人物？都是古佛道驾慈航，是现在等觉菩萨的地位，开示求生西方极乐世界。我们自己在修学领悟到这一层，才虔诚肯定这个法门之殊胜。那么我讲这个弥陀经也是不遗余力。第一次讲弥陀经书抄演绎，我用了四年的时间讲圆满。第二次图书馆成立之前，在礼乐毕讲堂，我讲书抄玄义用了七十多个小时讲完。然后接着在图书馆里面讲书抄演义，大概还要半年的时间可以讲圆满。第二次比第一次用的时间要多，讲的也比第一次更为详细。这就是这个法门对于我们自己修学太重要了。将来有机会书抄演绎我们也计划在录影制作录影带之中。误会消除了，我们要讨论到本题了。本题里面我们分为五个段落来给诸位讲解。第一个大段，这就是信心之建立。华严经上说信为道源，这个道就是佛道，佛道的根源。信是修学佛道，或者修学菩萨道，或者我们这样说，佛菩萨都是觉悟的意思，觉道、智慧之道、觉悟之道，信是它的根源。功德母，一切的功德都是从信心而生的，所以这个信心乃是一切功德之母，母是能生的意思，能生一切功德。那么这个里面最重要的，信什么呢？信有真信，真性就是佛性，佛在经典里面常常告诉我们一切众生皆有佛性，真性就是佛性，既然有佛性了，所以皆当作佛。所谓作佛就是做一个智慧圆满的人，觉悟圆满的人，那就叫做佛，佛是智觉都圆满。这是我们首先要相信，而后以这个信心为修行的基础，才能够圆满成佛。信有情实，情实是什么呢？迷了之后，真性迷了，变成情实了。情是感情，实是分别，在一切境界里面起了分别心。信一切心号，信一切理。一切事有没有呢？当然有，因为它有理，有理必有事，有事必定有个理。如果和前面来讲，真性是理，情实是事。所以这个信之一字非常的重要。然而信有智信有迷信，佛法里面取的是智信，不要迷信。今天我们讲信佛，它这个信究竟是智还是迷呢？我们要把它分心号处。如果这个信要是迷信，那么有什么大作用？为什么呢？迷信不能够解决问题，解决问题一定要智信。所以佛法常说的叫正信，正信就是智信。因此佛法里面讲的信的确不同宗教所说的信。一般信仰宗教的人
他信上帝也好，信神也好，他那种信的确是迷信。我们也可以说，他不许可置信，因为置信，你要去研究，要去追根究底，把那个事情搞清楚、搞明白，这才能够相信他。如果宗教你要把它的根底搞清楚了，那你就不信了。佛法则不然，佛法需要你把事实真相全都搞清楚，你的信心就建立了。所以佛法不要迷信，不叫人迷信，他教人是破迷开悟，他教人要成就智慧。唯有智慧才能够破除迷惑，才能够相信宇宙人生事实的真相。那么这样子，我们现前智慧没有开，我们今天接受佛陀的教育，对佛教产生了信仰，当然这个信仰在初期是不成熟的，所以初期的信仰叫强信，勉强的信，为什么呢？因为这不是完全迷信，它是有条件的。诸佛菩萨是正人君子，是圣人，是贤人，我们相信他的人格，他不欺骗我们，他的言行决定不是虚伪的，没有夸张的。像佛在《金刚经》里面所说的，如来是实语者、真语者、如语者、不妄语者、不狂语者。我们相信这个。佛的基本戒条里面，五戒，不妄语，佛叫我们不妄语，他自己当然没有一句假话，我们是基于这一个观点来信仰。可是信了以后，佛要我们去研究，去理解，可见得佛并不迷信。佛不会说，我这么说，你就这么信，佛没有说过这个话，那么这种态度太武断了，那是迷信。佛讲的，我说的这些，你们去证实，这是智信。到你证实了，你就完全了解了，所以这个时候这个信才叫做真信。诸位看这个表解智信是讲的明心见性，是统系学问，就是有系统的学问，这个是属于智信。明心见性是智信最高的境界，统系学问是智信的开端。我们现在研究佛学，佛学它有体系，它有很精密的结构组织，所以这个学问是属于有系统的。统系的学问我们今天称之为科学。那么迷信恰恰与这个相反，未究其理就相信它，对于它这个所以然的道理莫名其妙它就相信了。因此这种信免不了偏见，不正确的见解。漏执，执是执着，浅陋的执着。那么在古今求学的态度上，古人尊重圣贤。在佛法里面尊重佛菩萨，尊重历代的祖师大德，他们所说的当然是有道理，为什么呢？人家是有修有证，他们是过来人，所以初学的人不敢违背，这是个指路的人。世间法里面，在我们中国没有一个不尊重孔子、孟子，孔子是圣人，孟子是贤人，他们也是有修有证，过来人呐。今天这个时代科学昌明，于是乎大家不尊重圣贤了。对于圣贤的话，圣贤所讲的理论，教给我们做人做事的态度方法，现代人用科学的精神、科学的方法来观察、来批评，甚至于说来批判。所以今日之下崇尚科学，跟古时候崇尚圣贤，在修学态度上的确有了很大的转变。这种转变对我们来讲是有利还是有害，这个问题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值得我们去思考的。尊重圣贤这个办法流行了几千年，这几千年当中成就的人确实不少，特别是在佛门。那么现在我们把这个态度观点转变了，完全以科学的眼光来看，试问问会不会有像从前那么殊胜的成就？这是一个很严重的大问题，是我们必须要认真地、冷静地来探讨，不能有成见，我们才能够看出这两者厉害的真相。
那么下面我们再看底下这一段，这是讲到信佛教。首先我们做一个简单的解释，信佛教是信仰佛陀教育的目的、理论、方法，这叫信佛教。为什么要这样说明呢？怕的是诸位误会了信佛教，把佛教看成一般宗教，那么这个信佛教是一种迷信。不晓得信佛教这个三个字，它是讲信仰佛陀教育的目的、理论、方法。那么在这个地方给诸位做个简单的说明。佛教，佛这是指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在我们中国人称，这是圣人、圣贤辈下之言行，这个辈就是加倍，或者有人念加倍，实际上应当念加倍，也就是俗话说保佑，又当作助讲、帮助。圣贤帮助后一代的人，这个下就是下一代，帮助后一代心号言语、行为。他的言语、行为指导我们，是指导我们修行的原理原则，是超凡入圣之规范。他走的这一条路是一条标准的道路、规范的道路。这个教就是这个意思，言行、规范。圣贤是超凡入圣的。那么诸位要真正懂得这个意思了，你想一想佛陀的教学，我们要不要接受呢？如果是宗教，的确可以学，可以不学，如果是教育，这个就不能不学了。世间人家说，说你没有受过教育，你听到难不难过？如果说，某人他不信宗教，你听到并不难过，也许很得意，为什么？表示什么？你不迷信。如果你说没受过教育，这个心里很难过，没有受过教育是野蛮人，是愚痴之人。特别是佛陀的教育，佛陀的教育是正觉的教育，是理智的教育，大觉的教育，那要是没有去接受，这个的确是不应当的，不应该的。所以信仰宗教与信仰佛陀教育并没有冲突，无论信仰任何宗教都可以接受佛陀教育，修学佛陀教育，这是应该的。佛教的理论方法在这个内容里，内容三藏，藏就是库藏的意思，像仓库。佛经翻到中国来之后，分为这个三大类，称之为三藏经典，就是经藏、律藏、论藏，分为这个三大类。在前清、康熙、乾隆所编辑的四库全书，这个四库全书就是从三藏这个地方所启发的，将我们中国所有的这些书分为四大类，经、史、子、集、四藏。佛经的三藏在前，四库全书在后，四库是模仿三藏的形式来编的。佛经里面这个三藏是经藏，经是定学，在这个地方特别跟诸位介绍的。经律论没有办法很严谨的把它分开，为什么呢？佛当年讲经说法的时候，并没有一定的法则，因此每一次所说的戒定慧统统都具足，换句话都有。现在我们这个经律论如何来分呢？只看这一部经典这三个意思，那一个占得多，在篇幅上占得重。譬如说这本经书里面讲定的这个事情占的篇幅多，我们就把它编在经里，讲戒律的篇幅占的多，把它归到律藏，会的分量占的多，就把它归在论藏。其实一部书里头往往戒定会它统统都有，只能够看这一次讲演偏重在那一方面，这个来分类。所以诸位讲那部经，读到经里头也有说戒，也有说慧的。譬如说楞严经四种清净明慧，就是讲戒律。阿难与富楼那尊者跟释迦牟尼佛讨论的，那都属于慧学，但是他总是以楞严大定为主，因此这个把它编在经藏里。诸如这种情形太多太多了，
所以佛法的根本学问就是戒定慧，因戒生定，因定发慧，这是佛学，就是觉悟之学，智慧之学。在我们中国古人教学里头也提出了三个纲领，那就是智仁勇，与佛法戒定慧的确是有相应之处，也许正如古人所说英雄所见，大略相同，这是不谋而合的。佛法的教学是以经以论来印证我们的知见，就是我们的尝试，我们的见解是不是正确，有没有错误，拿经与论做标准来印证。初学的人以这个为修学之见的标准，到你自己证果的时候，拿这个来对照一下，来印证一下我们之见对不对，为什么呢？如果凡是达到智慧圆满的人，他的知见一定相同的，所谓是英雄所见，大略相同。因为英雄还不一定成就圆满的智慧，所以说大略相同。而佛与佛是圆满的智慧，所以说佛佛道同，他这个知见一定相同，因此经论可以给我们做印证。而戒律呢，则是修正我们行为上行持行为的标准，我们一言一行一举一动都要以戒律来作为标准。戒律里头有小乘戒，有大乘戒。小乘的戒律就是我们自律的生活规范，而大乘戒律则是我们入众的生活规范。那么由此可知，生活规范是很重要的，这个是世间的秩序。如果我们失去了规范，那么这个世界就乱了。佛家的戒律跟我们儒家的理，它的精神，它的用意完全相同，所以有理人就安了，身心安稳，无理身心就危险了，这个社会就不安定了。学佛也是如此，大家都遵守戒律，每个人身心安稳，身安则道隆纳，才能入到那。如果身心不能够安稳，诸位想想，禅定从那里得到？没有定，智慧怎么能够现前？所以佛法教学的内容不外乎戒定慧三学，从初发心一直到无上道。初发心是我们初学，无上道是成佛，绝没有违背戒律。因为戒律的这个是正行，正确的行为是从定慧当中自自然然显露的，因此它是属于性德，修德与性德相应，不是佛菩萨制作的，不是他的意思，不是佛菩萨要范围我们，不是的，这个是一切人的天性。那么我们今天觉得我们自己的思想行为与戒律相违背，那是我们失去了天性，迷失了本性，本性里面的行为就是戒律，因此戒律我们焉能够不守呢？守戒律就是恢复我们的本性。那么佛法修学的目的又是什么呢？这是很重要的，我们要晓得佛法修学的目的之所在，从正性开始，极致正确的理解，可见得这个性就不是迷信。如果只叫你相信，不叫你去理解，这个信是迷信。信了之后一定要去研究，要去理解它，所以这个信是正信，正解这是正信，事理都正确的明了了，你的行为自然就正了，所以行也正。最终的目标是正觉，正觉这是讲成佛，成佛就是成正觉。我们讲这个信是信这个正信，是信自己有佛性，信自己知见行持与十方诸佛本来无二无别。解解的是经律论，信的是经律论，行的是戒定慧，是智仁勇，这样才能够成就大智大觉，这是我们讲到这个信的一点意思。第二段要跟诸位说明佛陀教育之修学，佛陀教育的修学以今天这个观点来看，确实属于科学方法，前面讲了，它是统系的学问。因为它的精神，修学精神，它着重在慧解，智慧正确的理解，破迷起悟，启示开启，
打破迷惑，大彻大悟。释迦牟尼佛鼓励这些学佛的，就是修学这个教育这些人，要立定志愿，取大道。大道就是前面所讲正信、正解、正行、正觉之道，成佛之道。如是的理解，如是的发心，而后起行、践行，见是实践，行是行为，我们要去做到。解了以后，我们要行，解是知见，知行合一，行解相应。怎么去行呢？是法佛祖，佛是我们的根本老师，释迦牟尼佛，祖是代代承传这一个教育的大师。这一些人都是我们的榜样，我们看他是怎么自己修行，他们是如何教化众生的。我们要学自行化他，自行化他的榜样，一切大小乘经典里面都有，不但是华严里面具足佛祖自行化他的榜样，我们这本弥陀经里面也说得详详细细。希望诸位在这些地方要特别留意，要好好的学习。还有一点，这很重要的，修学的态度，我们修学成败的枢纽就在这个地方。记得在十年前，我初到台北来讲经，有不少的同修来请教，希望我教给他们讲经的方法。我当时告诉他们，学佛态度重于方法。方法在整个修学过程当中，实在说充其量只占 10%， 而态度是成败关键，它要占 90%。 那么由此可知，这个求学的态度是成败之枢纽，决定我们修学成功与失败。良好的态度自然产生良好的方法，所以诸位如果一昧只求方法，不明了修学态度，这是迷失了方向，很难谈得上成就。那么在方法里面，第一条至诚感通，这是我过去求学老师教给我的。因为老师问我的志愿，我的愿望是希望能够像历代的祖师大德弘法利身。老师点点头，而后告诉我，这一桩事情不容易，因为弘法利身必须要通达佛法，那就是三藏经典。诸位想一想，中文所翻译的经典，当时大正藏的书本在台湾影印流通，这一部藏经正藏所收集的9006卷，有这样多的分量，一个人一生去研修能不能通达都不敢说。可是如果你只通达佛法而不能够通达世间法，还是枉然。换一句话说，世间法也得要通达。世间法，外国的学术我们暂时不谈，以我们中国的学术做一个比喻，四库全书这个分量大大地超过了大藏经。这一些年来，蔡念生老居士们几个人编辑的中华大藏经所收集的经典已经有好几万卷了。诸位想想，事出世间都要通达才能够弘法利身，这一些典籍等于说这一些教科书是不是我们一生当中能够念得完的。因此老师就告诉我，不通达无法担当弘法利身的责任，通达又不是一生时间能够做得到的，那这个事情难呐。那我们应当怎么办呢？所以老师讲，如果要通达事出世间法，唯一的办法就是成。不仅仅是要成，要成到极处至诚，这就是求感应。要求感应才能够通达，我们俗话讲，求佛菩萨保佑，感应就是保佑。没有佛菩萨神力加持，没有佛菩萨真正保佑，没有办法通达的。那么你求佛菩萨保佑，怎么个求法呢？以诚敬来求，正是印祖所说的一分诚敬的一分利益，两分沉静的两分利益。那么你有十分沉静，当然得十分利益。所以老师教给我至诚感通。那么我在此的不敢自己居有，今天在这个地方贡献给诸位，这个是态度里头比什么都重要。通是通达事出世间法，
这是要求感应的，求佛菩萨保佑的。求的方法是用至诚心，至诚心就是执心，菩提心里的执心。在《无量寿经》里面，佛说的至诚心、身心、发愿回向心，这是比什么都可贵，比什么都重要。这个是态度里头大根大本，实际上这四个字最重要就是这两个字至诚，他自然就感通了。那么另一个就是助缘，那就是师友，这是一个修学人绝对不能缺少的。你要以礼去事师，要以礼去亲友，有事同志，师是我们的新号师，有老师有同学。而这个同学乃是同志，志趣完全相投的同学。老师指导我们，同学帮助我们，互相在一起切磋琢磨，我们才会有成就。老师这个教导也是相当不容易，也是很难。古人亲近一个老师，老师确实负责任来指导。那么佛法跟世间法不一样，老子有一句话说，为学日益，为道日损。这个就说明了世间的学问，为学求学，你这个学术知识是要一天一天增长，这是你有进步，你有成就。可是修道就完全不相同了，修道是要日损，损就是一天一天减少，减少的什么？知见减少，烦恼减少。老子这两句话与佛法所讲的根本原理完全相同。佛法在原理上讲，断烦恼障，断所知障，岂不是完全相同吗？所以未道是要日损。那么一个善知识，一个好老师来教导，他不希望学生天天增长知见，每一天读经听经，他知道了很多很多事，这个就坏了。为什么呢？如果他要是读这些经，读这些理论，读这些方法，他都记住了，一天一天的脑子里面道理多了，方法多了，在世间法讲好事呢，在佛法里讲坏事。这正是清凉大师所说的增长邪见，那有什么好事？佛法的修学，天天给你讲经说法，读诵大乘经典，目的在那里？目的是要断你的知见，这个是佛法难处就难在此的，它是要断知见的。它是要在读诵、听经，达到一个什么目的呢？达到像六祖所说的本来无一物，达到这个目的。我们本经所提的目的呢，达到什么？一心不乱。一心不乱就是本来无一物。那你要是增长许多知见，你怎么能达到一心呢？这一桩事情，我们在谈经里面看到，智常禅师所提出来的问题请教六祖，就恍然大悟呢，才真正明了佛无法可说。所以我在讲习当中告诉大众说，你听经，天天听经，不是不听，天天听经没有听的一个字，你就开悟了。天天看经，没有看着一个字，天天听，天天看，自己的是什么？一心不乱。的是什么？本来无一物，你开悟了。所以佛法的讲演，释迦牟尼佛讲经，佛祖讲经，教你去读诵大乘经典，这个语言文字是什么东西？是一把扫把，把你心里面无明邪见把它扫得干干净净。你们看金刚经，佛一面说一面否定，把你扫得干干净净，破无明，破邪见，你才能够得到佛法的受用。诸位要明了，如果有这样一个好老师来指点你，这是名师，这个阿难问世佛及胸经讲的名师是真正善知识。如果他要是教你这个东西，要记住，这很重要哇，不要忘掉呢，你要记得多呀，将来你讲的时候才有材料呢。给诸位说，那叫邪见，为什么？增长知见。或者有老师讲，
这个修行要得定，这个东西最好统统不要，也不要听，也不要看，把见闻觉知统统堵塞起来，你天天在那边打坐就行了。这个办法增长无明，什么东西一无所知呢？这个不行。真正佛法又要了了分明，又要没有执着，这是佛法。般若经里面所谓的般若无知，魔所不知，金刚经讲应魔所住而生其心，这是佛法，这才是正觉呢。所以他的确是远离无明，远离知见。中国禅宗达摩祖师传来的所标榜不立文字，直指人心，原理就在此地。不立文字，禅宗文字比那一宗都多，可见得他要不要文字。要文字，文字是工具呢。他不执着文字，就是不立文字。我们天天念经，不执着文字，天天念，越念心越清净，越念越没有妄想，越念越是大彻大悟，这是善知识，这是真正的好老师。我们能够的这样的老师来指导我们，来帮助我们，在佛法上那有不成就的道理呢？所以这个信这一条里面，我们信佛，信我们的根本老师，信法，佛所教给我们这个方法，理论是正确的，我们不要怀疑，信善知识，我们认识这个善知识，好老师，我们相信他。他指给我们的路是正确的，他教给我们这个方法是正确的，我们依照这个路，依照这个方法来修学，我们一定有所成就。这个成就的清净心，那么这个都是修学基本的态度。我们在佛法修学上，我们应该如何做一个好学生？自己具足好学生的条件，你必定会遇到好老师。自己要是没有具备好学生的条件，纵然遇到真正的善知识好老师，你也会当面错过，在他会下没有成就，那是多么可惜。因此这个是师亲友关系就太大了，因为老师有老师的尊严，不能常常给老师聊天，不能给老师开玩笑，有许多的疑难不是重要的，在老师面前不敢提起，所以老师有尊严。那么这个就需要同学了，同学在一起互相切磋琢磨，可以在一起抬扛，可以在一起辩论的面红耳赤，没有关系，同学吗？彼此不服气，可是辩论完了之后回去再想一想，某人说的话是有的道理，实在不服气想不通，问老师，请老师做最后决定。所以在修学过程当中，同学帮忙，那个帮助的力量确实不亚于老师。所以师与友对于我们的帮助，对于我们的恩德，都是十分之厚。那么这是在态度上，我们必须要具备的，就是要懂得的。那么底下讲善财典型，华严经里面，善财童子，他给我们做了一个模范，做了一个示范。换句话说，我们不晓得怎么个修学，也不知道应该以什么态度，什么样的礼节，什么样的言语，什么样的方式来诚师老师，那么善财都做出一个样子给我们看。这是从前方东美先生对于华严经特别赞叹，他老人家说，不但经典里面有非常好的理论方法，而且善财童子还表演给我们看，这个书实在是太圆满了，代表演的真正是一部非常完美的智慧的教学。他认为是最理想最好的教科书就是华严经。那么在修学上面来说，前面也说过离不开戒定慧，这是佛法根本的学问三学。初期是以三学为根本，到后来则是以三慧为主修的。到什么时候才以三慧为主修呢？道慧成就了，戒定开了智慧。以我们本经来说，因戒生定，这个定初级的定功夫成片，
中级的定势是一心不乱，高级的定势里一心不乱。必须在高级定里面会发生了。那就是说理一心不乱而后开会了，明心见性，大彻大悟，与禅宗里头的明心见性没有两样，是一心不乱。到这个时候，这是以文思修三会为修学的主要的科目了。所以说初三学，后三会。这就是小乘，可以说是人天、小乘、全教菩萨，都是三学。到大乘实教的菩萨了，三会。以我们本经来说，是一心以前，是三学，理一心，这是后，这是以三会。中大觉终极就是成佛了，成就大觉。那么在佛法的修学跟世间法也不相同，他在方法上说有行部有圆融。所谓行部就是次第，按部就班的，有顺序有个程序。圆融是顿超，不要按次序，那么这是讲圆融。这个两种在大乘法里可以同时的修学。譬如说生活教育以戒，儒家则是以礼，这是生活教育。私生活小乘戒，大众在一块，团体生活菩萨戒、比丘戒是私生活的生活规范，菩萨戒是团体生活的生活规范。像我们今天政府所定的国民须知，那就是一种生活规范。在心理教育上讲求的是定学，儒家讲静，讲静定。在精神教育上，佛法讲慧、戒、定慧，那儒家讲知。所以他这个教学可以说对我们整个无论在精神无论在生活上讲，他全都顾到了。这个里头有次第也有圆融。实际上生活来讲呢，按照我们年龄，按照我们的程度，按照我们的环境，是有次第来教学的。同时他又讲求圆融。譬如在教学这个方式上来说，我们中国古代的小学是从儿童七岁，我们礼记里头所记载的就外父，七岁就外父。中国从前的家庭是大家庭的组织，不像现在的小家庭是大家庭的组织，所以每一个家都是几代同堂，差不多都是三代四代甚至于五代同堂，这是一个大家族。人口一般都是几十人到一百多人。诸位看小说看《红楼梦》，那就是我们中国一个模范的家庭。《红楼梦》这一家上上下下有一百多人，所以他这个家庭这个建筑房屋的建筑是有内有外，眷属女人小孩都在内，像课堂上招待接见外宾的，招待外客的，外客不进里面去，除非是自己的亲戚至亲好友，内眷才可以接见，一般都是不接见的。那么小孩到了七岁了，就不跟母亲了，就要他到外面来了。外面什么呢？课堂、厢房这些地方一般都是请老师来教学。从前这个教学私塾制度，每一个家里请一个好老师，聘请一个老师，那么在家里教自己的子弟，所以就外父，父是师父，就是老师。不跟母亲了，跟老师，所以学生要跟老师生活在一起，就接受生活教育，七岁的时候要接受生活教育。那么生活教育学什么呢？学待人接物，学礼节，学说话。那么这一种构想也是遵照孔夫子的教学。孔子教学四科，第一科德行，德行就是礼貌，就是一种道德教育，做人的教育。我们应该如何去敬重父母，如何去尊敬长辈，教礼节，教洒扫应对，教这些。那么换句话说，要伺候老师，实际的生活教育，他不是跟你讲解的，要给你做到的。尊师重道，老师喝茶了，学生给他端茶来，老师要吃什么东西了，学生要给他做。
年岁大一点的学生，老师出门了，他要给他驾车，所以实际上要做到的。因为你能够侍奉老师，能够服侍老师，你将来毕业之后，回到家里，你才能够服侍父母，所以这是属于生活教育，就是礼的教育，戒的教育。那么这个是慈的，按照你年龄，按照你的聪明智慧来教导。那么其次还有一种圆融的教育，那就是背诵经典。我们晓得童年记忆力是最好的时候，黄金时代，所以这个时候老师要督促学生，这叫蒙学，就是小学叫他背书。聪明的小孩一遍就可以背，当然老师教学也看这个学生的天赋，很聪明的小孩一天可以背1000字，这是我们称为是天才儿童，那很少的。一般中等的天赋大概是500字到700字，能够背这么多。那么500字以下的，这都是聪明才智比较上低一点，或者背300字，或者背200字，按照这个进度叫他背诵的。可是背诵要不吃力，譬如这个学生他聪明才智高的，他一遍就会背了，譬如说给他700字这个文章，他念一遍就会背，那么老师就增加，把他增加到1000字，他要背个5遍到10遍就能够背得出来了，这就是他的程度，他有这种能力，就是10遍他能够承受。10遍背不出来，那么这个字数要减少，为什么呢？不是他能力能够负担得了的，所以减少，这就是背的长短，是每一个学生不一样。那么他10遍能够背出来了，老师要督促他，就背遍数，在一般讲，总是100遍以上，叫他念，要背100遍以上。天赋高的，背个100遍，差不多了，可以了，他能够记得住。程度要是差一点的，根性要是愚一点的，笨一点的，要背200遍，遍数要加1倍。为什么要背这么多遍数呢？诸位要晓得，这个遍数背下来，熟透了，他将来一生都不会忘记。台中李老师，诸位晓得，他今年93岁，他写文章，不要去找参考资料，引经据典，随手拈来，他为什么记得那么多？他什么时候念的？小孩时候念的，所以他一生都不会忘掉，这是我们中国古时候的教学法。四书五经，诸子百家，把他挑选出来，精彩的、重要的，大概都在12、3岁以前，全部把他背完。诸位要晓得，就是背100遍到200遍背完。这个阶段里面所背的这些经书，没有讲解的，不会告诉你这个怎么讲法，这里头什么道理，不讲。只叫你背，就是叫东西背熟。诸位要晓得，这个里头有很深的意思，这是训练什么呢？训练根本质。为什么呢？他要不背书，那个小头脑也会胡思乱想，也会增长邪见。你们不相信，你看看现在这些儿童，他的小头脑里头，他想些什么？一样的呀。他要背那么多书了，一天到晚，他要背，他要记，所以他就没有妄念了。所以背书这个方法，就是戒定慧一次完成，是圆融的，它不是属于刑部的，就是不是属于次第。戒律的精神是诸恶莫作，众善奉行。那么诸位想想，他一心一意在那边背书，他什么妄想都没有了，当然就诸恶莫作了。经书是圣人的言教，智慧的结晶，念这个东西，背这个东西，岂不是众善奉行吗？你看戒律有了，背书里头戒律有了，背书要专心，专心就是修定，所以你专心背书，定学有了。背书从头到尾，一个字不错，一句不颠倒，这叫做会学。
所以背书，他的目的，你说是东西完全记得，那是第二个目标。第一个目标，成就界定会，是一次完成，这个方法妙绝。所以这是根本质的修学法，而且是一次完成的修学法。那么根本质有了之后了，再求后的质。所以他小学念完了之后了，到了十三四岁了，所有的书统统都背完了，这个时候怎么样呢？出去参学，那个地方有学问的人，打入他讲的东西讲得非常好，到那里去听。到那里去听怎么样呢？不必带书。老师讲课，决定不用课本，为什么呢？老师从小也是背得滚瓜烂熟。学生去听课也不带书，你要是带书去，人家笑话你，那你没资格来听，不带书的。所以这个教学乐呀。老师带着这学生做了好酒好茶好菜，叫学生挑着担子到野外去出旅行。那个地方风景好，席地而坐铺起来，有吃的，有说有笑。讲什么？讲经论当中的道理，读书真乐呀。老师一高兴，出去玩，出远门去玩，郊游去了，玩了两三个月回来，回来怎么样？大家毕业了，一路走着，一路玩着，一路来把这个经论道理统统发挥完了。这样的教学法，这一种教学的艺术，今天全世界可以说除了中国有，其他的国家没有。教学的艺术啊，教学在那里？在诗情画意之中，中国人的确懂得享受。在教学里面，叫你身心领会到真善美的境界，这是我们中国古人的教学。现在我们看不到了，这样美好的教学方法现在失掉了。在佛法里面，过去也是这个办法。所以诸位学佛一定会听到，从前学佛五年学戒。这五年学戒学个什么呢？就是五年的生活教育，小学教育，跟世间这个小学教育一样，但是年龄不一样。因为从前世间小学教育年龄是七岁到十二三岁，是这个年龄。佛门里面出家有十几岁二十几岁，大多数世间教育都有相当的基础，这个是入佛门。五年学戒就是五年的生活教育，就是小学教育。这个五年当中，寺院里面有讲堂，他没有资格听讲，有念佛堂，有禅堂，他没有资格进去修学，那他怎么办呢？他这个五年当中，就是伺候大众，照顾大众，等于说做大众的侍者。要伺候老师，要伺候学长，所以他修学的是生活教育。除了生活教育之外，还有一个，也就是小学教育很重视的，要背诵经论。这个经律论，三藏经典，你自己发心所主修的那些经论要背诵。不但经论要背诵，甚至于有很多重要的注解要背诵。譬如说天台宗，天台宗一定要背天台三大部，这是他的根本教典。这个三大部就是法华经，不但背经背注解，法华玄义释迁，这是法华经注解，智者大师所讲的要背诵。法华文句记，这个法华经的注解，这是第二部。第三部摩诃止观，那是他们的修行方法。这个三大部是他的根本经典，一定要背诵，那么都在这个五年当中完成。所以佛法里面的五年学戒跟我们世间法的小学意思完全相同，也是着重在生活教育，着重在戒定慧一次完成。那么由此可知，古人这个教学真是费尽了心思，力求尽善尽美。那么这个五年基础奠定下来之后，根本质得到了，这才有资格去参学，有资格进讲堂听经，
进念佛堂或者禅堂里面去修学才有资格。我们今日之下有很多，不管是在家、出家，学了很多很多年，一无所成，原因在那里？没有基础教育呢，没有根本的修学呢，所以一直学到老，前途还是一片黑暗，一片渺茫。因此我在此的特别提示出来，诸位要认真，要好好的想一想。修学态度方法，古今比较比较，那一种对我们真正有利，我们如何来抉择，来选择，这是我们应当关心。因为与我们自己修学关系太大了，太密切了。底下也是讲学习精神之所在，我们应当要注意到的，多闻缺仪，这个是求学的态度。明理除仪，孔子教我们也是如此。多闻有疑没有关系，打个问号放在那边，准许我们怀疑。你所疑的那个地方，暂时放在那个地方，没有关系，你慢慢再求答案。明理除疑，到实证的时候，就可以断疑断疑生信。这是求学非常好的态度。所以有许多疑问，理太深了，不是几句话能够讲得出来的，甚至于根本就是言语没有办法解决的。那么我们怎么办法呢？一定有，把这个疑问暂时搁在一边，这就叫缺疑，不要急着去求答案，为什么呢？因为自己功夫不到。换一句话说，你要解答这个答案，条件不具足。条件不具足，换一句话说，根本不可能来解决这个答案。譬如讲，我们讲到阿赖耶的三细相，你要能够见到它，要能证实它，佛跟我们讲，八的菩萨才能见到，我们现在初学。我们一定要见到三细相，那不可能的事情，一定要想明了三细相，也不可能的事情。佛怎么说，说得再清楚，我们还是一样的不懂，为什么呢？程度不到吗？那我们应当怎么个学法呢？我们应当退回来，按部就班来。譬如说，这个问题在大学、研究所才能够解答的，而我们今天的程度只是小学程度，那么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问题摆到、留到等到我们念到大学、研究所，再来讨论，再去解答。现在我们还是有小学、有初中、高中、大学，我们按部就班的来学习，这个是求学正当的态度呢。宇宙人生的奥秘，全世界古今中外的那一些学者、哲学家、科学家、宗教家，都在那里探讨，用尽了心思，绞尽了脑汁，有没有答案呢？依然没有答案。各说各话，不能叫我们心服口服，我们怎么不疑惑呢？可是宇宙人生的真相、真理，佛法里全都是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和盘托出。虽然和盘托出，我们肉眼凡夫不识货，就好像那个珠宝一样，人家把真正的珠宝、最名贵的珠宝、无价之宝摆在你面前，我们怎样呢？看到了金刚钻，哎呀，这玻璃球不值钱吗？把金刚钻当成玻璃球，不识货吗？把黄金当作黄铜，这不识货呢？不是佛没有给我们，给我们不认识。到你那一天有慧眼了，能够辨别，能够识货了，一看，佛菩萨的确不吝啬，的确是好，早就摆出来给我们看了，这时候自己有受用。如何能叫我们不识货，变成识货的？经论里有许多善巧方便的法门来教导我们，把我们的烦恼天天减轻，智慧天天增长，境界天天提升，这是佛法的教学，这个是佛菩萨对我们的恩德。所以佛菩萨的善巧方便，真正是达到了无以复加。拿近代的一句话来说，时髦的话来说，
达到了最圆满、最究竟的艺术化。它不是一个呆呆板板、活活泼泼、圆满究竟的艺术。那么这种最高艺术的教学，必须要我们自己具备良好修学的态度，我们才能够见得到，才能够感受到，才能够接受过来，成为自己的东西。所以在修学上来讲，不但讲是科学的方法，佛法这个教学修学是最科学最真实的方法，而且可以说是最圆满最究竟的艺术化。不仅是科学，而且超越了科学，连科学都达不到。这样的美满，如此的充实，如果我们是当面错过，岂不可惜吗？那么诸位也许要问了，佛法众多经典，无量法门里面，那一部经典，那一个法门，是一切经，一切法门里面第一呢？我告诉诸位，这个第一啦，就是小本弥陀经。我们今天跟诸位在一起来研究来探讨的这一部经典，我说这个话不过分，但是我说这个话的时候很难叫人相信。那就是不但是你难相信，连经本里头讲这个经难信之法啦。所以要偏劳十方诸佛来给你做证明，十方诸佛来给你做证明，你还未必相信真正是难信之法。绝不是说我修净土法门，我有偏见，我特别来赞叹这个法门，不是的。我跟诸位说的是句句是诚实言，句句是老实话，绝不敢违背佛经，绝不敢违背祖师，而是说的千真万确的真实语。那么这个讲题到这个地方，我们时间快到了，而给诸位介绍的，我们是五个大段，甲乙丙丁戊五个大段，只跟诸位介绍了两段。那么底下一半势必要下次我们再见了，今天我就讲到此地。Till的反斜线，佛说阿弥陀经第二讲当名 B1 年1月2日至反斜线，还是继续的给诸位介绍净土科学观的第三段。在第三段里面要给诸位介绍的是通途断惑。前面曾经跟诸位说过佛法的概略以及修学的态度要领，从前面结论上来看，我们晓得佛法的教学修学都是合乎科学的统系，合乎科学的精神，合乎科学的方法，佛法实在可以说得上是博大精深。在一般教学过程上来讲，也就是说到了断惑证真，所谓的真都是讲的真如本性，众生迷失了真如本性，佛法的教学无非是教一切众生如何恢复他的真性。 Till 的反斜线，那么我们看表解上所说到，我们用这两个圆圈来代表本性，这个两个圈是不得已而画出的。那么诸位一定要晓得，实际上它是一个圈，不是两个圈。那么今天第三段我们讨论通途断惑之原理，我们用这一个圈来代表真如本性，代表的真如本性在有情众生来说就叫做佛性。所谓有情就是有感情的，我们今天学说里面所讲的动，凡是动物都是有情识的，所以说一切众生皆有佛性，有本性。那么在无情上来说，无情就是包括现在所谓的植物与矿物，那么这叫无情。无情的分上我们叫它做法性，但是诸位要晓得，佛性跟法性是一个性，并不是有两个性，因此情与无情它的关系我们已经明白了。华严经里面说情与无情同源种质，道理就是在此地。经里面给我们说，像楞严经里面讲的性一切心，性就是指这个性真如本性，一切就是有情
心当作本体讲。Tilde 反斜线，真如本性是一切有情无情众生的本体，那么拿今天这个学术界的话来说，就是宇宙万有的本体，在佛法里面称之为真如本性。华严经里面讲的一真法界都是说的这一个境界，说的这个事实。那么现在问题是，发现真如本性怎么变成了情识，变成这个东西？ Tilde 反斜线。那么在这个图里面，我们把它放大来看，这个图把它放大来看，那么我在这个图里头画的，这个里头有白的圈圈，有黑的圈圈。白的圈圈，我们把它比喻善的种子，黑的圈圈把它比喻恶的种子。这就是原本是很清净的，现在里面为什么会有善恶？那么诸位要晓得，这个就是经论里面所讲的真如本性一变为阿赖耶识。但是诸位要晓得，这个阿赖耶识，这个圆圈就是这个圆圈，并不是两个圆圈，实际上是一个，为了我们辨别一个清净，一个染污，为了区分这个染净，我们把它画成两个圆圈，实际上是一个圆圈。原来是这个样子，现在变成这个情形。里面有善恶种子了，那么这个我们叫情识，在唯识里面称之为阿赖耶识，那么这种情形就是阿赖耶识，那么像这种情形就称之为真如本性。Tilde 反斜线。那么今天我们虽然不谈唯识，可是这一段与唯识有密切的关系。变成这种情形之后了，这个里头就有善恶的种子了。白的代表善，黑的代表恶，于是它就变现出见相两分。什么叫见分？什么叫相分？见分这是精神，所谓这相分呢，就是物质。那么这个诸位一看就晓得了，我们这个世界不外乎是精神与物质之结合。说到物质，包括我们这个身体，我们这个肉体是物质，外面这个六尘境界是物质。精神属于心理，物质属于生理的。生理的，这是心理的。精神与物质也是同源，同发生在阿赖耶识，阿赖耶识就是真如本性，所以说性一切心。精神迷的时候，自己束缚了自己，迷缚为二执，这个二执就是我执与法执，就变成这两种执着，那么这是有情众生生死的根本。人我执，我执是三界之内所谓分断生死根本，法执是三界之外的变异生死根本。所以迷了佛性、法性，变成两种执着。如果把这两种执着打破了、解脱了，那么这个我们就在这里，这是佛学上没有的名词，我们在此的假定给它定个名词，这是心能，因为这是对这边来讲的，这个就是心的能力。这个心能是什么呢？在佛法里面讲，就是般若智慧，无量无边的智慧。Tilde 反斜线。那么再从这边来看，这个相分就是物质。物质收缩为原子，这是今天科学家所讲的。分解的时候为职能，分解为能量了，质量、能量，质量跟能量是一不是二，所以这个质量可以化为能量，能量可以化为质量。今天科学里头所发现这个方法，变的方法，这是以动，是以极大的速度可以把这个物质变成能量。现在科学家懂得，在原理上已经肯定承认了，质与能可以互相转变，换句话说，能量可以变为物质，物质可
以变为能量，可以互相转变。那么现在科学家已经接近转变这个边缘。虽然这么说，是把质变成能，就是现在所谓原子弹原理，就是这么发明的。可是，如何能够将能量变为物质？现在科学家晓得有可能，但是依然做不到，没有办法。不晓得怎么变法，知道是能变，可是不知道是怎么个变法。那么诸位要晓得，宇宙之间这个能量是无量无边的，如果要有一天有办法将能量变为物质，那么诸位想想，我们的资源，我们的物质还会有缺乏吗？不会了。 Tilde 反斜线，今天全世界每一个国家政府都感觉到人口的压力，想方法来节制人口。那么诸位想想，为什么要节制人口呢？那就是大家觉得我们这个地球上资源是有限的，如果人口无限的膨胀，总有一天我们的资源会枯竭，怕这一点啊。那么要想控制人口增加率，诸位晓得这是一个很笨，一种消极的方法。聪明积极的办法应该怎么做法呢？应该去研究怎么样使这个能源能量把它变成物质。那世界上人口再多，我们不怕了。为什么呢？有的是资源。真的要是把这个能量变成物质的话，确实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那还怕什么呢？ Tilde 反斜线。但是科学家、哲学家今天能够发现的、能够理解的，只是佛法相分这一边。至于见分这一边，就是精神这一边，他还没注意到。不要说他没发现，他现在还没注意到。而在佛法里头早就说明了，佛法是着重在见分这一边，就是在精神这一边，而不着重在相分在物质那一边。为什么呢？因为在原理上佛告诉我们相随心转。那么换句话说，相分是随着见分转的，因此只要在见分上这个心能上解决了，这个物质是不成问题的，是没有问题的。 Tilde 反斜线，我们看看弥陀经里面讲的西方极乐世界，那他们的科学比我们发达，因为我们现在只知道这个原理，不知道怎么变法。西方极乐世界早就知道这个变法，而且这种变的方法就是能变为质，质变为能，不是某几个科学家用些仪器才能够变，不是的。西方极乐世界人人都可以把能转变成质，质转变成能，有这个办法，有这个能力，家家有这个能力。所以说那个地方是科学世界呢。我们这个地方的科学之发展跟它相比，那差得太远太远了。 Tilde 反斜线，我们继续再往下面看底下解释。那么这个转变呢，这个在佛法里面是讲静，就是讲定的功夫，禅定，甚深的禅定，能够把我法二执打破，变成了无量无边的智慧光明。那么这一边告诉我们是见相近，近是清净，见分与相分清净了，所现出来这个相就是净土。这个西方净土就是这么个来的，它见分清净，相分清净，里面只有善法，没有染法，只有善，没有恶。见相要是会现秽土，会是不清净，见分跟相分不清净，带着有无明烦恼贪甜痴慢，有这样的心，他就现恶相，现这个不平等斗争，互相残害。
这种不清净的香，那么现这个秽土 ，tilde 反斜线。因此可知十戒新造，十是讲十法界。十法界从上面讲，这是佛、菩萨、圆觉、声闻；下面这是六道，有天、修罗、人、畜生、恶鬼、地狱。那么这是大家熟知的 tilde 反斜线。这个十法界是新造的呢，这个心就是见分，就是我们讲的见分，是你见分所造的。这个十法界的转变，既然是你心造，当然是你心转的。所以你今天想成菩萨，想成佛，能不能做到呢？能做到。为什么呢？因为你有心，这个是要心去转变它。tilde 反斜线。佛法的理论是如是，所以在结论上告诉我们，见相同源，见分、相分，同一个阿赖耶识，同发生在阿赖耶识里头。心物不二，这是心，精神这部分是心，物质、精神跟物质不二。染净亦如染与净是一体的，悟了觉悟了就清净，迷惑了就染污，所以染净是一职能同体，这是今天科学所发现的。因此体上讲是一如，相上讲它有差别用，那是各有各的用途，因为它相不一样，它作用就不一样。譬如我们讲水，水在液体的时候可以解渴，可以行舟。它在固体结成冰了，那冰有冰的作用，它就有障碍，把它筑成一道冰墙，它就变成妨碍。如果把它加热变成水蒸气，它可以推动机器。从前的火车是用水蒸气推动的，轮船也是用蒸汽机来推动的。由此可知，虽然体是一样东西，你看它变成气体，它的相是气，变成液体，变成固体，这个相不相同了，它作用也就不一样了。华严告诉我们，一切为心造，唯识论里面给我们讲万法为识变，都是说的这个道理。tilde 反斜线，通途的成佛，所谓成佛就是无上正等正觉，成佛的道理，成就无上正等正觉的道理，必须要断二种障，要转识成智。所以千经万论、八万四千法门，全都是发明这个道理。那二种障呢？第一个是烦恼障，要断烦恼障。断烦恼障，我执破了，不再执着这个身体是我，也不再执着能够思维想象的是我的心，不执着这个肉体是我的身，那么这样是因而我执就打破了，我执打破了，三界之内的分段生死就尽了。那么这个我们讲正大涅槃，涅槃是印度话，是梵语，翻成中国的意思是不生不灭。 tilde 反斜线，这个第二断所知障，所知障断了，法执破了，那么界内界外的变异生死，这就尽了，正大菩提。菩提是觉，就是大智大觉，圆满就尽的大觉悟。那么这是断二种障，这两种障碍了我们无上正等正觉，所以必须要把它断除。 tilde 反斜线，断了二种障，那就转识成智了。那么这个多少要懂得一点为识学，就很容易明了。要转前五识未成所作智，就是眼耳鼻舌身识、眼识、耳识，乃至于身识，这个前五识成就所做的智慧的作用。转第六识，第六就是意识，我们现在把它当作心，实际上还有个妄心，把它一转变，变成妙观察智。
因为这个第六意识善于分别，它一转变就变成妙观察。第七识，它是一种执。这所以说我执、法执，它这个执着能力最大，现在把它一转变，它不执着了。不执着人我，也不执着法我，这就变成平等性质了。有执着就不平等。所以有第七识的存在，决定没有平等心。转第七识才有真正的平等性质，平等心现前了。转第八位大圆净智，这个大圆净是比喻。第八识就是阿赖耶识，就是前面我们所画的两个圈圈，这个见相同圆的这个大圆，这个叫根本识。大圆净是比喻，大是比喻大无边，因为它含藏无量无边一切法。圆是圆满，这个镜好像一面镜子一样，摸索不照哪 tilde 反斜线。那么在修行功夫上来讲，这个断障转识，佛在一般经里头给我们说有52个位次，就是阶层，一层一层的。时间上讲要三僧止劫，所谓是三大阿僧止劫，才能够把这个问题来断除 tilde 反斜线。那么由此可知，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说起来容易，做起来很难。佛说的虽然是容易，可是诸位要晓得真正能够理解实在是不容易，理解之后又能够依照这个方法来修行更不容易。照这个方法来修行，能够保持着不退转一，直达到转识成智的目标，那就更难了。tilde 反斜线。因此，在整个佛法上来说，一般接触过佛学的高等知识分子，对于佛法可以说无不羡慕，虽然羡慕，他也怀着恐惧，认为什么呢？理实在太好了，太圆满了，但是做不到。正如古人所谓望洋兴叹呐。这一般接触佛法的这一些聪明才智之人也是望着佛法而兴叹呐。tilde 反斜线。特别是在我们现前这个社会，这一个时代，确确实实是不容易断或转智，为什么呢？我们今天这各时代，无论是我们所学习的，我们所见闻的，无不是增长二执，无不是增长见闻。诸位要晓得，增长见闻就是增长所知障，你要断所知障，天天所知障在增长，怎么能断得了？在这个社会上，天天是增长欲望，增长欲望就是增长贪甜吃，那是增长烦恼障。你看这个二障要断，却天天在增长，所以佛法的修学就成了一种很大很大的障碍。 tilde 反斜线。可是八万四千法门，无论是那一个法门，如果说不断二障，不转识成智，而能成佛作祖者，无有是处哇。没有这个事情，没有这个道理，这样看起来我们还会有成就的希望。那么要成就，除非只有这么一个法门，特别法门特别在那里呢？特别在不要断烦恼，不必转识成智就成就了，这个太奇怪了，这简直叫人不可能相信。因此这个特别法门也叫做难信之法。如果没有这个法门，我们这个时代众生学佛绝不会有成就。而佛给我们开了这个法门，末法时期的众生才有得度的机缘，真正是得到了一线光明。 tilde 反斜线。特别法门里面，我今天要给诸位说的，一个是事，一个是理，理事都特别
这个特别法门就是佛法里面的净土宗，持名念佛，先跟诸位讲净土知识。当然在此的不能够详细介绍，详细的介绍我们要到经文里面跟诸位再细细的来研究讨论。